当你有一个东北农村的老丈母娘，你才知道什么叫享福。这个酱肉包我不知道你们吃没吃过，但是我老丈母娘包那个酱肉包，你们指定没吃过，那简直绝了那味儿。今天我整点肉啊，让老丈母娘包一锅酱肉包，那小味儿，跟你说，你就来吧，你就。妈，我整块肉，待会儿你给我包那个酱肉包吃。你今儿你可得发挥好点啊！我今天把大话都说出去了。那还用发挥吗？我不发挥都老好了，我要发挥都给你瞎迷糊了，不信就试试。嘿嘿嘿嘿嘿嘿。包的大雪飘，银装挂树上。5个半小时。那炊烟绕爱茫茫的村庄。把肉好好洗洗，洗干净的。肉炖粉条，大葱蘸酱热辣烧酒香。把肉切像我这样这小丁。我们是一家，无论是辽宁、吉林、黑龙江。香菇洗一洗，烫一下。二人转，跳的是大秧歌啊！同样的黑土地，同样热心肠。东北是我的。来点大油，再来点大肉油。无论是辽宁、吉林、黑龙江。把肉丁炒一下，把香菇也切成丁。同样的黑土地。葱花和姜放里头，来点十三香，来点海鲜酱和甜面酱，来一勺蚝油，来点鸡精，少来点味精，少来点老抽。切好的香菇倒里头，少来点盐就行，这酱啥都咸的。多少的关公传说，炒好了，淘出来。大老爷们都是敞亮的。炒这样就行了。天不怕地不怕，豪放的大姑娘，爱咋咋地就是这模样。东北是我的家，我们是一家，无论是辽宁、吉林、黑龙江，唱的是二人转，跳的是大秧歌啊。同样的黑土地，同样热心肠。东北是我的家，我们是一家，无论是辽宁、吉林、黑龙江。酱肉包的馅呢，最好放冰箱冷藏一下子，让它油拧了再包。大包好了，这大包牛了。班长吃饭了。酱油包子，大拉皮儿。酱肉包子，粉丝朋友先吃。吃吧，这大包子。哎呀，大包子。看看这馅儿，这个肉块哈。好好了。哎呀，你这牛肉真不是吹的，这包子太好吃了，我包的包是最好吃的，今天太热了，没发挥好呢，这还。人家发挥发挥呗。确实太香了。这包子在北方吃的少，南方人吃的多。你管他南方北方好不好吃就得了呗，那指定好吃啊，这是。好吃就行呗。确实好吃嘛，真是香。我吃4个了。哎呀妈，吃4个了。太香。咱一说包包子就这么包嘛。你迷糊不迷糊啊？迷糊啥呀？你没瞎迷糊？香迷糊，那我管我们的。当你有一个东北农村的老丈母娘，你才知道什么叫享福。哎呀妈，这大雪啊！大爷封门了吧？这是。把门都堵上了。哎呀妈！妈，你快别弄了，妈，我买点韭菜，买点虾仁，咱们待会儿包那个韭菜虾仁馅的包子。你快进去吧，太冷了，我跟我爸弄吧。啊，进去吧。哎呀，富饶的大林场，茂密的青纱帐，横跨3省一条松花江。鹅毛的大雪飘，银装挂树上，沸腾的炊烟绕爱茫茫的村庄。小鸡炖蘑菇，猪肉炖粉条，大葱蘸酱热辣。来点酵母，少来点糖，来点温水。我们是一家，无论是辽宁、吉林、黑龙江。
这些虾仁这得多少钱呢？我们是一家，出个6粉条就包馅儿了。吉林黑龙江，现在这韭菜可好吃了，这个就可鲜亮了。同样的黑土地，同样热心肠。把粉条给它剁剁，把虾仁给它剁了，有几个大的，你胡小包两个，整个浪。多少的关东传这酱油粉条给它拌拌，大老爷们儿把这韭菜切了。用汤，天不怕地老范点火。大姑娘，爱咋咋地就是这模样。东北是我的家，我们是一家，无论是辽宁、吉林。少来点豆油，给韭菜先拌一下，加点油先给它拌拌，这韭菜就不出汤了。粉条倒里，虾仁倒里。的黑土地，同样热心肠。东北是我的家，我们是一家，无论是辽宁、吉林、黑龙江，唱的是二人转，跳的是大秧歌啊。同样的黑土地。煮2下鸭蛋，鸡蛋倒里，来点鸡精，来点13香，来点盐。这面发的多好！东北是我的家，我们是一家，无论是辽宁、吉林、黑龙江，唱的是二人转，跳的是大秧歌啊。同样的黑土地，同样热心肠。东北是我的家，我们是一家，无论是辽宁、吉林、黑龙江，唱的是二人转，跳的是大秧歌啊。同样的黑土地，同样。韭菜馅儿不能蒸时间长，蒸个12、13分钟就行。高高的长白山，心中的脊梁。放这吃饭。包子好啊！萝卜干、咸菜、虾蛋、小肚、酱汤、香菜。熬个大米粥，有，这一桌粉丝朋友先吃，来吃饭。吃吧。哎呀，老姑呢？老姑，那我要吃饭的，让给你找回喝酒去。老婆没在家呀，今天我可得上炕里吃饭了。看给我姑爷包上大虾仁的，多大！来呀，这整个浪虾仁的，你不愿吃？行吧。炸包子太香了。老姑，这韭菜酱现在咋这么鲜了呢？你这冬的时候，你要吃这韭菜，哎呀，老鲜了呢。来一个。这老头子包要不好了，他走了，出去喝酒呢，还愿意吃包子呢。你给我把留2个，多给他留2个。留出来了，回家就让他都留了。嗯，来一口肉干咸菜，真脆啊！脆爽的啊！你看这农村生活多好，你就想吃啥，你包点包子，整点粥，吃点小咸菜，挺好吗？嗯，有想吃的啊，来给你们包。